如果你家孩子英语考试连90分都考不到的话，这条视频你一定要看完，并且要重复多遍的看。很多孩子英语考试不及格，很大程度上都是学习方法出了问题。孩子想努力学，但是不知道从哪里下手，没有任何头绪。怎样才能高效快速地建立起对英语的学习兴趣呢？做到以下四点。第一，早读时间拿出来一半的时间用来复习上节课的内容，背诵单词，并且在课文中标出单词，然后精读并背诵课文。剩下的时间一定要预习下节课的单词。第二，晚上临睡前写下英文单词，记住一定要写全英文，把早上背诵的单词想尽一切办法全部用在日记里边，记流水账也行，写出来是重点，单词只有在句子中才有灵魂，才记得牢。第三，把当天课的知识点，不管是单词的用法还是时态的用法，找对应的习题反复练习。第四，七天之后把上周所学的单词在课文中再复习一遍，按照这个方法坚持一个暑假，你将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。我是 Z 老师，关注我，每天早上6:10带你攻克英语。